我是刚马啊，界外狂潮呢也是开服了一段时间了，我也是在这段时间呢，只要抽空就去玩一玩啊。自那次上头之后抽了那把刀啊，也是过去挺久了，大家也是和我一样对这游戏发表了非常多亲切的问候啊。那这时候啊，就要聊到劳役的这个自我拯救计划了啊。在他们开服了7天后啊，也就是在3月14号的时候发了一个公告，并且在那个3月18号啊来了一次关于游戏体验的更新。那咱们就用14号这个公告和18号的更新来聊一聊这游戏现在的变化以及我的看法吧。第一个呢就是移速问题啊，这游戏的移速呢相比测试的时候砍了非常多，以至于很多玩家反馈手感完全不一样了，你知道吧？虽然说呢地图跟内测的时候是有改动的，但是大家最直观的感受还是感觉就是移速变慢了，你知道吧？所以这回大家对它可以说是一顿疯狂输出啊。而这回官方呢也给那个砍移速做了解释啊，通过内测的时候发现什么啊，进攻方下包的时候时间非常快呀，还有进攻方进攻因为灵活性啊导致防御方不能架枪啊，什么移动速度快让玩家的玩法固定啊什么的啊。我是怎么想的呢？实际上吧，因为我没玩过测试，你知道吧？所以我对移速呢不是很在意的啊，或者说是没吃过细糠，我只是看过别人之前玩的时候那个移速快很爽啊，我不知道实际体验是啥样的，所以我对他们说的这个移速为什么这么改什么的这种解释，我是感觉哦好18号的更新之后啊，我体验了一下，移动速度呢是终于给拉上去了，不同的枪械移动速度呢也有修改啊。目前的移动速度呢大概是上次测试的80%左右啊，不至于和刚公测的时候那样龟爬了。别的不说啊，修改速度上啊至少没有画饼啊，这点还是要点赞的啊。但是我认为啊，依旧还是有改动空间的，并且移动速度呢肯定还是没有达到一些玩家的预期的。我可能和大家想法不一样啊，我更在意的你知道是啥吗？是砍了移速之后游戏的割裂感，就这个跑步动作啊，实际上根本就没有和削弱过的那个移速保持一致，你知道吧？依旧是以前的那种跑得快的时候的效果，视觉上根本就不一致，你知道吗？有一种快速原地踏步的感觉。哪怕这回修改了移速啊，我认为还是怪怪的。我个人对比于移速问题来说呢，反而更在意动作这方面啊。还有一个就是我的想法啊，取消都 shift 的跑步，是不是可以他妈参考一下啊？我现在为了玩的这个不恶心，你知道我是怎么处理的吗？我把游戏那个自动跑步开了的同时，把 shift 设置成静步，这下他妈爽了。我说实话，要不然你这游戏啊就把那个自动跑步默认开启，然后 shift 它变成静步就得了，你知道吧？说完移速啊，就要聊到这个脚步问题了。没得说啊，这游戏的脚步效果就是他妈一坨，什么移速啥的，有很多玩家都有不同的看法，对不对？但是脚步声效果应该是所有人都一致的认为这是一坨的啊。能让我用 HD800S 这个耳机能把他们脚步声听懵逼，这游戏实际上也是挺厉害的。本身我以为啊这个事儿也是画饼的，毕竟公告也没说具体时间是什么时候，就说以后要修，结果他妈18号就他妈开始改了。效率这点啊，咱们还是可认可的。但是我说实话啊，感知不强。我知道你们已经努力了，但是现在这感觉还得是再弄一弄，你知道吧？这个等下次优化之后再具体评价吧。最后啊，就是感染模式的调整了。感染模式的调整呢，主要是集中在最开始的这个 bug 修复方面啊，然后还提了一下后续平衡和卡片设计。这游戏现在的这个双方平衡啊，非常逆天呐。现在僵尸有的时候看到人在非常逆天的地方都他妈懒得玩了，要不然就是人完全守不住，直接他妈全线崩溃啊！这回意思啊，就是后续呢会在这方面去做一些平衡啥的。然后就是对于这个卡片的强度调整，还有僵尸和人的那个卡的分开选择，这个我认为是他妈最重要的。现在要不然就是选人卡，要不然就是选僵尸卡。他们选完卡之后，要不然玩人垃圾，要不然玩僵尸垃圾。如果两边的卡都选好，两边玩起来都垃圾。人卡倒是有很多种玩法，什么剑圣流啊、技能流啊。他妈僵尸基本上就是只有单纯的强化数值，要不然就是在角落他妈鼠标右键增大便。双方阵营呢分成不同卡片时，我认为还是非常重要的。总之就是这回僵尸模式的改动啊，我认为对于所有玩家来说呢，都是提升游戏体验的啊。但是我建议呢，光改这些东西实际上还不是很够看，你知道吧？其他游戏的生化模式玩起来更有意思。还有一点就是他妈角色多，这游戏现在除了大僵尸之外，就剩下卡片的区别了。地图也显得比较单调，没有啥玩的地方，你知道吧？如果真想把娱乐模式变成其中一个卖点啊，那建议和其他模式一样，一起提升一下这个地图设计啊。现在这游戏无论是僵尸模式还是爆破模式的这个地图设计，我认为都是比较普通的。咱喜欢你这个游戏的爆点的普通啊，这个 A 大 B 大这种叫法啥的，这游戏弄得还是挺好的，你知道吧？但是地图设计啊，你就别他妈普通了，那光靠卡是撑不起来这游戏的趣味性的，你知道吧？在18号的改动里边啊，感染模式基本是没有什么变化的，在14号那个公告里面呢，还是提了很多改进的方向的。如果确实能按照策划所说的那个做卡组修改啊，如果再加上各种新僵尸啥的啊，都不敢想啊潜力有多大。说完了这游戏的玩法和优化方面呢，说实话还是忍不住啊，还是想喷你们这个他妈游戏的氪金内容。哪怕我喷你的劲儿过去了，也是觉得你这游戏氪金很逆天的啊。我建议如果你们脑子要是他妈好使一点，这么贵的东西就应该去加一些提升玩家逼格的东西，知道吧？卖他妈3000块钱的刀，弄出来一套 Apex 那样的那个传家宝旗帜，再来一个这个级别
武器的这个限定的名片和头像，然后所有的自定义内容自选不用解锁，那对于一个3000块钱的皮肤来说，难道是他妈什么难事吗？啊，我反正就是不清楚他们为什么这么做的啊。倒是现在这个金色级的皮肤价格呢可以保持一下子啊，我觉得这个游戏的金色皮肤套装价格呢还是很不错的啊，比竞品同级别皮肤套装快他妈便宜了一半了。虽然我最开始喷了一顿这游戏在这么多氪金点的同时还他妈月卡这个玩意儿啊，哎，但是这么一想啊，这月卡呢倒是反而让那个买金套的价格还更便宜了点，也还行吧，只能说啊。总之就是啊，界外狂潮呢现在定位啊，与其说是完全的娱乐化，更像是在追求每一局不同卡牌带来的那种所谓的竞技性，你知道吧？但是我只能说啊，你既然都是随机的卡牌了，你就不如娱乐到底，你知道吧？把游戏服务于娱乐方面。说真的，现在真他妈竞技的游戏很少嘛啊，真不如干脆开开心心的让大家玩他妈得了。反正我认为啊，不说是不是这个游戏最好的运营方式，至少玩家最希望的就是这个游戏变得越来越娱乐化，你知道吧？让游戏里边的内容变得花里胡哨，变得好玩是他妈最重要的。但是他们也说啊，这游戏目前还没有定型，公告据说呢也会根据玩家的反馈去修改东西嘛，对不对？我建议兄弟们啊，如果现在玩起来还是不够爽的话，不如就玩玩那个团竞，至少团竞啊，这游戏我玩起来是又娱乐又爽，还不用遭罪的啊。那就看看后续这游戏能改动出来什么东西吧啊！我是高宝啊，我们下期视频再见。